亲妈牌纯手工鸡蛋饺也是咱们安徽这边三鲜锅必备的一个单品，姐妹们你们就跟着做吧，保证你们一吃一个不吱声。姐妹们好呀，今天没啥事儿，我准备在家里面做一个蛋饺，这次多做一点，放冰箱里面去冷冻保存。现在秋冬天大家不都喜欢做个小火锅，或者是煲一点汤，随时随地放那个蛋饺，小朋友也爱吃。刚好现在马蹄也上市了，蛋饺里面我准备再放一点这个马蹄碎，它口感就是又脆又嫩，还带一点甜味。做蛋饺的这个肉馅啊，建议大家是用那个前夹肉，它口感比较嫩，比较好吃。我这里用的是里脊肉，昨天剩了，不想浪费，就直接给它用掉吧。再来把马蹄处理一下，皮给它削掉，头尾的这个地方咱们得借助刀啊，要给它清理一下，把它挖干净。处理好的这个马蹄给它掰成2半，丢进这个绞肉机里，不用绞太碎啊，稍微搅打2下就行了，保持一点颗粒感。给它转到肉馅里，我这里是200克的肉馅，100克的马蹄碎，肉和马蹄的比例就是2比1。挖一点这个农家地瓜粉，不用多啊，1平勺就够了。兑一点清水给它融化，搅开之后再倒到肉馅里。加了这个之后，它肉的口感吃起来就会比较嫩。现在来调一下味道，拍一点这个生姜粉去腥增香，生抽、蚝油、白胡椒粉、松鲜鲜，再来一点点老抽。这个里面是不用加盐的啊，馅料的味道咱们尽量给它调的淡一点，因为它不是单独吃的，都是作为一个辅料放在锅子里面的。你味道调重了，等一下汤底也有味道，就特别咸了。这个里面还可以兑一点葱花，味道会更香。我们家小朋友不吃葱，我就不放了。又到了我最喜欢磕鸡蛋的环节了。先打10颗，这个鸡蛋液随时不够随时补都很方便。很多人会喜欢在这个蛋液里面加一点那个淀粉，它这样做出来它形状就比较好看，因为不太容易破皮嘛。但是我自己家吃的话，我是比较喜欢吃这种纯蛋液的，因为它鸡蛋香味比较浓，真材实料一点我感觉。又拿出来了我这个做蛋饺神器4孔锅。用这个锅有一个注意事项啊，一定要有全程最小火，你们家里面的最小火，这可能看不太清，就中间星星里面的这一点最小火就够了。我这一块锅把烧糊的位置，就是因为我们家队友他用大火给我热了一个那个肉蛋堡，这里就糊了，所以一定要小火给它烧，就不会出现这个情况啊。锅底烧热之后，给它喷一点油，少倒一点蛋液，蛋液半凝固时，贴着边放上这个肉馅儿，再用筷子挑起一边，给它对着按紧。再翻个面煎一下，定个型。一锅直接出4个，老方便了。200克的肉，做了差不多有60个蛋饺。天气冷的时候做一个三鲜锅，或者是煲排骨汤、筒骨汤的时候加一点这个蛋饺都很美味。蛋饺全部放凉了之后，咱们就用这种密封袋给它装上。一包里面我装了18个啊，就刚好够我们家吃一顿的量。把这个密封条给它按上，然后像这样平铺着放在冰箱的那个冷冻层里面，随时吃随时就可以拿一包出来，又方便又快捷，关键还很好吃。